情再起，其实我们就是说饮食的部分啊，还是要建议大家一定要均衡。那有一些营养素的部分，其实可以带入我们的年菜哦，那是对提升免疫力来讲是也是很有帮助，包括像有 Omega 3的鱼类，还有一些植化素、花青素哈、哦，还有一些比如说维他命 A 啦、C 啦。哦、等等，还有一些海鲜类的锌、哦、这些食材其实都是非常好的食材，那加上我们丰富的这个蛋白质摄取，其实都是对我们增强免疫力还有我们的抗体有帮助。